碰就开，一点难度都没有。这样背靠背好不好？背靠背。鹿晗身为归国四子之一，在自己事业的巅峰和关晓彤的相恋，一般的艺人都会选择隐瞒下去，但是鹿晗选择公开，一瞬间就引起了一波热潮。这应该是鹿晗做的最男人的一件事了。而关晓彤最近也在探案节目中大放异彩，从小就想有5个哥哥，终于在这个节目实现了。陈赫作为嘉宾参加了最新一期的拍摄，节目中的陈赫和关晓彤有说有笑的，看得出来他们关系很不错。不过论关系，陈赫应该还是跟鹿晗熟悉一点，他们2个合作的综艺几乎都是国内的顶级综艺，而且陈赫和鹿晗是一起退出跑男，这样一对比，陈赫明显和鹿晗更熟悉一点。疑似调皮的陈赫八卦关晓彤，鹿晗晚上会打呼吗？关晓彤随后的一句不知道，反正我没听到过。此话一出，懂的都懂。关晓彤和鹿晗的恋情也已经持续这么多年了，感情一直非常深厚，距离谈婚论嫁估计就差最后的一步了。希望他们有情终成眷属。对此你们羡慕关晓彤和鹿晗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